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小佳。今天是8月28号了，到河堤这边又休息了2天啊，转了一下博物馆，然后还下河去解了下玉那些，虽然没解到啊。然后今天的话，准备继续往前走了，喀什方向，装备收拾好了，9点多，走吧，出发。 今天继续出发吧，太阳快升起来了，收拾一下啊，收拾一下。又要离开和田了。 哎，现在去买点菜吧，找个菜市场。对，11，好。花了30-40块钱，买了些笔10几块钱，菜只花了20块钱。和田市区还是比较可以啊，挺大的。走了这么久还没走出去。 在城区里面转了1个多小时啊，买菜，然后转出来，现在都10点半了。乡村小道，朋友们，这里是那个大路修路啊，在封路了。乡村小道也不错，地里面全部种的玉米跟核桃啊，都没有种什么菜呀那些。终于回到大路上来了，刚刚这节路后面在修路啊，封路了，跑到那些山村小路里面去转了一圈。路边有一座古城啊，这里叫约特根 故城，看见没？不过现在看见的这个是新修的，现在是一个文旅项目，去年才修的。北京原界啊，约特根故城是古于田的都城，好像是唐代的时候开始修建的。不过现在那些老城的地面建筑已经不在了啊，都没有。现在就成了一个旅游小镇。 进这里面去要门票啊，66块钱。我刚刚看了下，66的话，那就很贵了，没必要进去。门口打个卡就行了。今天走的这个路啊，上面有很多乡镇，卖东西的太多了。朋友们，到了一个河边啊，这里是喀拉喀什河，跟那个玉龙喀什河在沙漠里面汇集成一条河了。这里也是从昆仑山上流下来的。看那个河滩上没？哇，全是人，可能有10-20个人，他们都是在解玉。走，我们也下去转一圈啊，小转一圈。 如果把帐篷搭在这里，然后就在这儿解玉啊，特别好，好地方，好地方。可惜我们要走啊。石英石，这些白色的
很大部分都是石英石啊。解不到，转了差不多1个小时了，继续赶路。刚刚下去转了一下，一块没解到啊。看下面好多人啊，他们都在解。朋友们，这边雪糕特别便宜啊！我说买块冰糕吃，这个5毛，这个棒冰也是5毛，一起才1块钱。地坑烤羊，哇，好热啊！这里，这里卖烤羊的，生意真好啊！这么多人在买，这有4个炉子啊，都在烤羊。我看到这儿生意挺好的，买了长销味的，我都没吃过，40块钱1斤，挺便宜的。那天在那个夜市上70块钱1斤，比夜市便宜多了。长销味道啊，还没吃过新疆的烤全羊，刚刚买了一点，40块钱，吃一下。这味道还行啊，那个夜市上是70块钱1斤，这是40啊，在这个村子上面。买的人特别多，夜市是70块钱1斤吗？1公斤还是1斤？1斤，1401公斤。这里是315国道，刚刚从那儿过来，今天走了一上午加半个下午的那些乡道村道，走吧，前面都是国道，一直到前面的墨玉寺。核桃，朋友们，捡个核桃来吃啊！这边到处都是核桃树，地上晒了很多核桃。这个国道好窄哦，这一节还没有那些乡道、县道快，非机动车道都没有。这地上好多核桃啊，车子上掉下来的，免费吃核桃啊！看，还有很多压碎了的，又捡了这么大一把，朋友们。这些袋子里面全是核桃啊，他们在这儿晒核桃。我就说这一节路上怎么这么多？他们车子拉过来的时候掉下来的啊，会掉很多出来，都在这里晒。地上铺满了的，全部在晒哈，全部在晒。刚刚从这个坡上来，这上面就是沙漠了，没有植物了。要走一节沙漠公路啊，然后到前面的那个昆玉寺，有个景点叫刀郎画像，377公里离这里，肯定是刀郎在那边待过。隔壁滩上有个水泥厂，很大一个厂啊，这么大。这里离前面昆玉寺还有20公里左右，争取8点之前啊，8点之前赶到。下面是高速公路，那边还有个水库，直接人工修的4周的地坝啊，人工水库，水还挺蓝的。
下午这个都是戈壁滩，然后上午都是乡村小路，走的还挺好的。这种戈壁滩什么都没有，还是乡间小路好。好像已经看见昆玉市区了，那边好多房子啊，正前方。还有不到10公里就到了，现在7点钟，8点之前可以到啊，可以到。已经到昆玉市这个市区里面了啊，县城。这里是个县级市，叫昆玉市。市区在这边，然后这个进城的路边绿化带修得非常好啊，还有那些散步的长廊这些。现在的话进去找个地方露营啊，找个地方露营。现在7点过了，炸胎了，没气了啊！我先给它打一下气，看它漏不漏。如果漏得非常慢的话，就到了露营地再补；如果漏得很快的话，就先当场补啊，就马上补。这儿有个洞啊，这么大个洞，一个洞给它补起。慢一点。朋友们，太补好了啊，20几分钟就补好了。走去露营地。今天找了个公园露营啊，还不错。这里是昆玉市的文化中心，那里面就是，然后那边是停车场，在这个花园里面露营，这里挺宽的。厕所在旁边啊，这里有一排充电的，不过现在不需要充电，到夜城再充。差不多要9点钟了，今天有点迟，做饭吧。今天晚上做了2个菜哦，炒了个青椒炒肉，然后这是个素菜，西瓜皮啊，西瓜皮炒一下，我从来没有炒过西瓜皮吃，不知道什么味道的啊，尝一下，青椒炒肉味道不错，尝一下西瓜皮，哎，这个西瓜皮吃的像炒冬瓜一样，这冬瓜的那种味道哦，还可以。朋友们，吃完饭了，现在都差不多要10点半了，都有点晚啊。今天到的比较迟。这里是昆玉市文化公园，然后在他们这边停车场这儿露营，还挺不错的。明天的话会继续往前走啊，预计到皮山县那边。今天就先到这里吧，明天见啊。